2万8买下的100万豪车奔驰 S 级，将它的底盘从这样翻新成这样，你觉得需要花多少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，先洗个干净吧。清洗车架，上洗车液，再给它搓个澡，上龙卷风。擦干后再喷上底盘护甲，防腐防锈。装上底盘护板后，装刹车油管，前轮轴承老化一下，用液压机拆卸下来，换上崭新原厂件，够不够亮？换上全新品牌空气悬挂。更换后原保良胶套，更换全新球头，组装后悬挂支臂，更换全新刹车盘，安装汽油泵，安装传动轴。调整扭力扳手，按照原厂扭矩安装排气管，安装隔热板，装了3天时间，终于装好了。这效果你们还满意吗？从之前的锈迹斑斑、破烂不堪，各种泥土到现在的干净整洁，重要的是底盘行驶品质将会回到20年前那般紧致。其实做老车整备，我觉得第一呢要好用，第二呢要好看，要让车主看着舒服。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所有的底盘件什么样子的？这个卡钳锈迹斑斑，大家现在看一下这个卡钳的这种成色和亮度，这是经过我们专业的处理以后，全部恢复到了出厂的状态。这个地方还差一个梅赛德斯的 logo。评论区里边大家出建议，到底喷什么颜色的漂亮？我们现在没有想好。轴头也是一样，把所有的该更换的胶套我们也进行了更换。前轮的羊角轴这个部分是原车的没有动的，这个部分是我们需要更换的。那有些地方它直接就给你换一个总成，包括这些是支臂，全部都是大家看一下04年的出厂标志，你看一下这个像04年的产物吗？这4条减震啊，现在是2条新的减震，2条修复的减震，漏油比较严重，已经不能使用了，所以说就没有复原的价值了。我们做整备不光要考虑到美观啊、实用啊，我觉得我们要考虑到造价和成本。所以说整备一台老车，我觉得不光要专业，我们该花的钱一定要花，该省的钱一定要省。这是我们作为一个专业的人员给大家的一个建议和意见吧。假如你的车也出现了底盘异响、刹车抖动，行驶起来以后颠簸感很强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写下你的车型和车况，我们会给你一个完美的解决方案。下期我们将对整体车辆的外观进行整备，重新打磨进行分析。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